来继续来看俄罗斯侵犯着乌克兰，引发战争已经超过2年半，嘛引起着国际社会怒火。俄罗斯政府伫20号来发布甲因徛无共平的黑名单，总共有47个国家甲地区，台湾嘛伫黑名单内底。外交部长林佳龙讲，这份黑名单对台湾未有任何影响，只会更加坚定咱甲理念相悖的国家团结，来捍卫着民主世界。俄罗斯拍乌克兰已经拍超过2年半，互几若10万人亡伤。俄罗斯军人真侪摆绑架起杀死老百姓，互国际社会是鬼巴都火。China and Russia have expanded their military, economic, and diplomatic collaboration as authoritarian powers deepen their partnerships. Democracies around the world must work together. 伫挪威自由党全国党代表大会致辞时，总统兼民进党主席赖清德嘛搁一摆重申强化民主关系，不如咱台湾和西方盟友对俄罗斯实施严格经济制裁，嘛互咱台湾去俄罗斯列入价值观敌对国家地区名单内底。根据这份17号由俄罗斯总理签的20号发布的联邦政府命令，主张47个国家地区已经朝强迫性推动有破坏着违反俄罗斯传统精神、道德价值观的新自由主义意识形态。除了台湾、亚洲国家去列入名单，包括日本、南韩和新加坡。这嘛是继2002年3月台湾去俄罗斯列入歹斗阵国家的名单了后，搁一摆去俄罗斯点名。我们不会因为他们帮我们列明所谓的这个黑名单我们有任何的影响。我们会更坚定与这个理念相近的国家团结在一起，来捍卫自由民主的世界。虽西方国家直直对俄罗斯实施制裁，咱台湾恢复民主防线，嘛绝对袂让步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